卖呀？妈，问你呢。什么？核桃怎么卖？哦，2毛1斤。太贵了。政委，你的眼睛不能老盯着司令部门口，那样会引起注意的。哦，咱们现在是卖山货的，我吆喝，你打价儿，这样才不会被人怀疑。这里面还有这么多道道啊！那是呀。我是第一次执行任务，二平，以后你得多教教阿姨。放心吧，有我呢。快来买呀！卖核桃，卖核桃了！又大又新鲜的核桃，快来买呀！卖核桃，快来买呀！哎，来了来了！别那么大声，我太紧张了。放心吧，我去通知小峰哥。行，走吧，你辛苦了啊！哎，走，好了。是抗日分子，不追！走走，站住！站住！站住！别跑！你小子，你站住！站住！别跑你！站住！臭小子，站住！追不上他！快，给我追！小杂种！站住！快点，快！进这里头了，快！来了，啊！有埋伏！哎呀！怎么样，李政委？没见过这阵势吧？都解决了。把所有尸体衣服扒下来。您坐好啊。呀，撒老张，干什么呢你？臭丫头，把他嘴给我堵上！你，让你喊！纪委员，纪委员，我知道你们是飞车队的人，误会啊！纪委员，纪委员，车上坐的是治安军李副司令的太太，求各位高抬贵手，高抬贵手啊！啊！去！哎呀，什么他妈的误会！老子绑的就是他！
纸条送到李忠正家，明天一早出城。好，您就请好吧。我们走了。好。李忠正听旨：明晨6点带3000块大洋到城外草梁沟，若有旁人随行，立即撕票。我的钱，我的钱呢？我的钱呢？程局，程局，有没有活的？程局，妈的，看什么看？还不快过来把我放下！快点！哦，蔡局啊，蔡局！啊，沈子，蔡局，沈子，蔡局，沈子！
去。好了，没事了啊！快，把夫人扶起来，赶快离开这儿！快走！快走！换岗的来了。站住！你们哪部分的？八路军敌后武装侦察大队。哪儿打枪？是不是日本人回来了？那，你赶紧看看去啊！是。小双，翻进去。一排长张铁炮，带人去抓保安团团丁，一个都不漏网。是。快板刘、马小双、政委，跟我到正房去抓邓秀民。走。怎么？没想到吧？哎呦！他跑了还不快追？你笑什么？别，走！别，老实点，快点！求求你了，罗连长，您大人大量，饶了我的狗命啊！从今往后，我再也不给日本人做事了啊！求求你了！我这有5000大洋，全都送给你们啊！啊！你现在大方起来了啊？用得着吗？我们把你给毙了，照样把这5000块大洋拿走啊！罗连长啊，您大人有大量，罗连长啊，我求求您，您就高手，饶了我这条狗命，我以后再也不敢给日本人做事了。今天我们敌火武装侦察大队，就是要为民除害，代表区政府，代表广大乡亲，判处你的死刑。不要啊！哎呀，罗连长，我求求你，饶了我的狗命吧！把他拉出去。是。恶霸地主大汉奸邓秀民。认贼作父，为虎作伥，伙同他的汉奸儿子平原飞车队队长邓文昌，烧杀抢掠，欺压乡亲，帮助日寇大肆捕杀抗日志士，双手沾满了人民的鲜血，可以说是罪大恶极。日本人们面子该死了！打倒恶霸地主邓秀民！打倒恶霸地主邓秀民！请汉奸卖国贼！打倒恶霸地主邓秀民！严惩汉奸卖国贼！严惩汉奸卖国贼！乡亲们，今天我们敌后武装侦察大队代表党，代表区政府，代表广大被迫害的老百姓，判处邓秀民死刑。好！大少爷，大少爷，老爷被罗金宝给杀了啊！你说什么？你被太君带走以后，罗金宝率人杀进村子，缴了团丁们的枪，把家里的钱财、粮食抢劫一空，
最后把老爷绑在村口的大槐树下，给枪毙了。大少爷，大少爷！保卫赵庄！老赵，鬼子进村了，快进地道，快呀！有多少人？哎呀，来了好几卡车呢，还有飞车队和马队，这么多人，不能硬拼，你们赶快隐蔽起来！哎呀，快呀！同志们，快进地道！快下地道！孝啊！大少爷，爹，爹，泉下有知，你慢走一步，我一定杀光这帮穷梆子，将罗金宝碎尸万段，为您老人家报仇啊！爹。二位太君，我有一计，可以彻底铲除罗金宝的游击队。说来听听。从村中的情况不难看出，罗金宝是有备而来。他来以后做的第一件事就是拔掉村里所有的暗哨和流动哨，烧毁了村外烽火传信的五里岗。这就说明他在村里一定有内应。不错。来的路上，老丁对我说，给罗金宝带路的是村北头的老赵，这个王八蛋原来是村里的民兵小组长，大扫荡以后就没了踪影，我还以为他死了，原来竟留在这里兴风作浪。是啊，他们在罗金宝的支持下重新组成了区小队，就在这村子里活动。这个姓赵的现在在哪里？他的家就在村子北头。去他家。等一等，山本队长，怎么了？邓桑，我对什么区小队和区小队的队长都没有兴趣，我只对罗金宝有兴趣。这些人就是能杀死罗金宝的刀啊！哦，什么意思？太君，殿下。他们逃跑了。太君，不可能啊！这次突袭行动非常突然，事先没有任何征兆，他们不会察觉。那投八路到哪里去了？哎，把锅抬开。是。
这个灶台里面有什么奇怪的吗？是地道！快闪开！混蛋！开枪！开枪！大姐，我令几个战士挡住敌人，你带其他人沿地道出去。出口在村西头的马棚，出去后立刻到老都山小庙去找老罗，快！大家一起走。哎呀，只要我们离开洞口，敌人就会追上来，到时谁也跑不了。老赵啊，你去我留下。大姐，别再争了，你赶快走，保大点，快走！喊话，让他们投降。是，喊话，快！里面的人听着，皇军已经将这里包围了，你们跑不了了，赶快走！打开了！机枪，手榴弹！小野司令官，地道是拐弯的，子弹却不能拐弯。手榴弹威力虽大，却必须在空中爆炸，飞散的弹片才能达到最大杀伤力。然而地道内地隘狭窄，弹片无法激发，因此作用也不明显。你得有什么好办法？灌水、灌烟，冻死他们，熏死他们。有喜，你的计策大大的好。动手！是，来人，水缸搬进来，柴火点上。是，快！不好，快把毛巾战士捂住嘴和鼻子。加烟，加烟，是灌水，灌水。快来！二虎，村口肯定已经封住了，咱们从村西穿高粱地出去。好，走。马路，抓住他们！大娘，你去给老罗送报信，快！快行动！行动！上！快走！快！给我绑上！方大娘和二虎呢？逃出去了。嗯，哎。我告诉你们，我的家没了，我们家的财产没了，我爹也没了。你们知道我现在是一种什么样的心情吗？啊，知道吗？哼，罗金宝还有八路军毁了我的家，杀了我的爹。但是我也知道，今天站在这儿的大多数人都分了我的家产。我不怪你们，我只找一个人算账，那就是罗金宝。你们谁知道他的下落，赶紧告诉我，
要不然我就把这个账算在赵庄所有人的身上。我的话说得够清楚了吧？啊，我在等你们回答我。好啊，真好啊！啊，小时候我总想着，长大后能造福乡里，给村里的乡亲们做点好事儿。看见了吗？这就是我的本乡本里，这就是我的父老乡亲。啊，你们可就别怪我手下无情了。来。干什么？干什么？过来！过来！抓人！你是区小队的队长，啊，是土八路领头的，就是你帮着罗金宝抄了我的家，杀了我的爹，你说说，我该怎么感谢你啊？啊！哼，邓文昌，你们邓家在日本鬼子来之前，就是这附近出了名的恶霸，欺男霸女，无恶不作。现在仗着日本鬼子得势，更是变本加厉。你爹邓秀民把村里的小伙子都抓去给日本鬼子做伪军，不愿去的当场就打死好几个。乡亲们打的粮食都被他抢去送给日本鬼子，就连种子粮都不给大伙儿留啊！咱种地的有句老话，千刀万剐不吃种子粮，你们是不让乡亲们活了。邓文昌，你问问乡亲们，哪家有隔宿的粮？谁家不吃野菜和树皮？老赵说的对，乡亲们活不下去了。打倒邓秀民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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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举枪准备！姓邓的，你是说的比唱的还好听。什么造福乡里，什么为乡亲们做点事，全都是放他妈狗屁！你和你爹，就是咱赵庄的灾星，一天不死，乡亲们就别想过安稳的日子。你再说，我毙了你！哼！开枪！你要是不开枪，是鸦挺养的。好啊，姓赵的，刚刚我说过了，我找的是罗金宝。只要你能帮我找到罗金宝，就算从前是我的敌人，我也会放你一马。哼，你是民兵领头的，一定知道罗金宝的落脚之处。这样吧，只要你告诉我罗金宝的下落，我就饶了你一命，怎么样？哈哈哈哈！想找罗金宝容易啊！啊，说他在哪儿？他就在乡亲们中间。我就是罗金宝，咱赵庄的穷苦百姓们全都是罗金宝。好，好极了！老几位，不是我要杀你们，啊，是他，是罗金宝。你他妈不是人！要是杀我，别动乡亲们！再问你一遍，罗金宝在哪儿？不知道，有种你就杀了我！王八蛋，跟他们拼了！
何人胆敢帮助罗金宝和八路，当处死了这里！开路！带走！什么？敌人袭击了赵庄？是啊，鬼子、伪军、飞车队的特务来了好几百，到处抓人呐。老赵和区小队的同志被闷在地道里，他让二虎和民兵护送我逃了出来。可是没想到啊，刚出地道就碰到了日本鬼子的马队，就我一个人活着逃了出来。那乡亲们撤离了没有？我跟老赵说了好几回，他总是大大咧咧地说敌人不会那么快就来，可谁成想，哎呀，这个老赵真是坏事儿！这也怪我，应该亲自看着大家撤离才是。你就别自责了，快想想还有什么别的办法。集合队伍，立刻出发。是。停！司令官，上面太君，这里叫赢家店，距赵庄只有10里地。你看，附近有苏林，便于隐蔽。我看就在这儿吧。顾灿，嗨，立刻命令部队进入树林隐蔽。嗨。啊，司令官，这什么意思啊？我要杀他个回马枪。回马枪？李子，你带着摩托车、卡车和1个中队的治安军，立刻返回县城。是，县城就全靠你了。司令官放心。出发！啊！快，出发了！1个小时以后返回赵庄。是，邓子，赵州那边都安排好了。您放心吧，我留了10个手下，严密监视这帮穷鬼，任何人不许出村，更不能动村口的尸体。2位太君，你们放心吧，八路与穷棒子那是一个鼻子眼出气。咱们血洗了赵庄，罗金宝一定会来。他看到穷鬼的尸体，肯定会进村，那时候咱们的机会就来了。哟西，邓子，你这个计策很高明。哎，希望今夜能彻底解决罗金宝。我要亲手扒了他的皮。隐蔽！
二虎，老罗叔，老罗叔，二虎，村里情况怎么样？老赵叔和同志们，死的死，抓的抓。邓文昌那个王八蛋，像是被牛日疯了，对乡亲们下了毒手。哎呀，下毒手，下毒手！乡亲们究竟怎么样了？你快说呀，急死人了！哎呀！邓文昌和鬼子用机关枪对着乡亲们扫射，乡亲们一片一片的倒下，村口的地都被鲜血给染红了。哭什么？站起来！二虎，先起来。村里的情况怎么样了？我走的时候，邓文昌和鬼子把老赵叔和我们小队的战士押上了卡车，离开了村子。敌人都走了吗？老罗，现在这种情况，你看咱们……先甭管别的了，去看看乡亲们。同志们，走！穷鬼们都被赶回家了，不准出门。村里头隐蔽地点也都安排好了，好极了。二位前去准备就绪了。立刻进村，按计划迅速隐蔽，绝不能暴露。是。开路。走。老叔，你看，走，进村。哎，等等，干什么？事情不对。什么不对？看情形，我觉得有些蹊跷。蹊跷？哎呦，政委，怎么这个时候你想起划拳来了？什么划拳？你说很蹊跷，那不是7个巧8匹马啊？啊？哎呀，这哪儿跟哪儿啊？蹊跷就是很可疑、很奇怪的意思。那你说可疑不就行，还转什么词儿啊？政委，这里怎么很7个巧？我怎么看不出来呀？你们仔细观察一下村口，难道没发现有什么可疑的吗？哎呦，这都什么时候了，你还卖关子？快说啊！你们看，村口堆积着这么多乡亲们的尸体，可是为什么却没有人来收尸呢？这正常吗？对呀，鬼子都走了，乡亲们为什么还不收尸，任由尸体暴露在村口？这可是乡下人的大忌呀！如果说只有1、2户没有来收尸，这还可以理解。可现在，所有人都不来，这是为什么？对呀，是为什么不来？那你说为什么？这是因为有人不让乡亲们给死者收尸。有人？谁呀？除了鬼子汉奸，还能有谁？你是说，现在这村里边有鬼子和汉奸？这一点我可以肯定。可是政委，我亲眼看到鬼子汉奸离开赵庄，回平原去了。这是敌人的诡计。我想，小乙和邓文昌早就已经料到，他们突袭赵庄，屠杀村里的乡亲们，在抓捕区小队的时候，故意放几个同志逃走。邓文昌非常了解我们，他知道
这些逃跑的同志，一方面会有人给侦察大队报信儿，另一方面肯定有人埋伏下来监视村里的动静。于是他们假意离开，然后在半道折返回来，趁着夜色在村里埋伏起来。一旦我们进村，立刻发动进攻，彻底将我们消灭。你是说小野和邓文昌离开赵庄后又悄悄地返回来了？是的。你这纯粹是瞎猜。如果鬼子汉奸埋伏在村子里，怎么可能这么安静，连声狗叫都听不见？还有啊，这敌人怎么能够肯定逃走的民兵一定会找我们？又怎么能够断定我们一定会来啊？好了，别在这废话了，同志们，跟我进村。走。不行，不能去。你要干什么？你要？我是敌后武装侦察大队的政委，我要为同志们的生命安全负责。现在在敌情未明的情况下，你不能贸然率领同志们进村。我们八路军号称人民的队伍，保护老百姓的队伍，现在眼瞅着乡亲们横尸村口，而我们这些自称是农民子弟兵的人，却连村子都不敢进，这叫什么？你给我闪开！可是目前我们只有这10几个人，武器也只有几支手枪和步枪，不管从人力和火力上，敌我悬殊很大。一旦遭遇埋伏，后果不堪设想。当初在魏庄，我罗金宝能够把你和团长从日本特务队手里救出来，现在也不会栽在日本鬼子手里，救不出乡亲们。那时候敌明我暗，可是现在形势发生了逆转，我们在明，敌人在暗，而且众寡如此悬殊，怎么能够硬拼？罗金宝，你不能够意气用事。你想要我怎么样？啊？眼睁睁地看着乡亲们被敌人屠杀，自己却回去睡大觉，我罗金宝做不出来。同志们，跟我进村。罗金宝，几天前你是怎么保证的？你说的话算不算数？就在几天前，你当着所有同志的面说，你对不起司令员，要听他的话，不再意气用事，这是不是你说的？是我说的，又怎么样？可是现在呢？现在的表现是什么？现在就是意气用事。罗大队长，我提醒你，你那自由主义、老子天下第一的老毛病又犯了。你这是胡思乱想、瞎猜疑。二虎亲眼看到鬼子离开了赵庄，可你非要说敌人又返回了村里，你这是个人主观主义。我没有说不让你进村呢，只是让你先摸清情况再行动，这有什么错？如果村子里真有埋伏，我们一旦钻进圈套，就会被一网打尽。在目前这种情况下，有必要冒这个险吗？可什么可？我以侦察大队党支部书记的名义，要求召开支部会，集体讨论。要是贻误了战机，我跟司令员那儿告你状去。现在不是打仗，没有什么战机可言，事关侦察大队的安危，我作为政委，有权要求召开支部会，集体讨论。你，老罗，政委说的有道理呀。你也这么说我？干什么你？要打人呐？哼！而且这村里的情况确实是有些蹊个巧啊。政委的担心是有道理的。二虎看到鬼子离开那是下晌的事儿了，现在已经是深夜了，敌人完全有时间回来再埋伏进来啊。连长，政委说的有道理啊。你，而且先侦查清楚再进村，也耽误不了多少功夫啊。就是，有跟这吵架的功夫，早就回来了。你这个人干别的不成，要说煽个阴风点个鬼火，说个风凉话，你最在行了。侦查行啊，好，侦查你去，我派你去侦查。嘿，怎么成我来了？哎，等，我不说了还不行？哎呦，大队长，我坚持，在没有摸清楚敌情的情况下，不能贸然进村。行，听你的还不行？马小双，跟我进村，其他人原地待命。是。姚罗叔，村西头把着小土山，从那能直接进村，可就是没有路。走，带路。是。
是。我和小生下去，你在这儿警戒。今儿这村里有点怪，怎么这么静啊？连声狗叫都没有。老罗说，没准政委真说对了。对个屁！女人多疑，再加上快板留这个胆小鬼，净他妈的自个儿吓唬自个儿。走到村里看看去。好。如果有埋伏，屋顶上是最佳位置，上去看看。啊！嘿！好家伙，幸亏没有金穗儿，否则就被这帮孙子包了饺子了。走，去邓秀民家看看。有动静。哎，没人。大哥，混蛋，谁让你点烟的？误了大事，砍你脑袋！是，把脸扔了。是。
要的是发号命，看看屋子里都是些什么人。我到旁边的院子里看看，完事后在村西破院子会合。怎么还不回来？会不会出事了？应该不会吧？以老罗和马小双的身手，就算被鬼子发现，至少也会开枪啊！只要打起枪，咱们这儿肯定能够听到。啊，那倒是。别急，再等等吧。看，来了！老罗，怎么样？村里有动静吗？你说对了，平原日伪军的主力全都埋伏在村里。啊，小野邓文昌也在。什么？平原日伪军的主力全来了？那还不得100-200人呢？是啊，轻重机枪好几挺，看起来敌人是志在必得。老罗，老赵和被捕的民兵呢？关押在邓秀明家的偏院。那现在该怎么办呢？先回去，再想办法。走。邓桑，现在天都快亮了，为什么罗金宝还没有来？司令官，请稍安勿躁。也许现在消息刚刚传到罗金宝那里，也许罗金宝已经在来这儿的路上了。总之，他们一定会来的。为什么？你想啊，八路和这附近刁民是一个鼻子眼出气，他们不会看着刁民被杀袖手旁观的，否则这些刁民也不会那么拥护他们。邓桑说的对，用八路自己的话说，他们与老百姓是鱼水关系。你想想，缺了水的鱼会怎么样？所以，小叶司令官，你大可不必担心。他们可能是今天来，也许是明天、后天。总之，我们必须要有足够的耐心，务必将他们一举消灭。